研习神所默示的圣经，领受教训、督责、归正和学艺的益处。这是属神的人得以完全，预备行各样善事的成长之路。欢迎收听真道分解。各位弟兄姐妹你好，非常的高兴跟您在空中相会。这是真道分解的课程，我要跟你们一同的研读旧约圣经的撒母耳记。我要用7个星期，每一天讲30分钟，一共49课。我们也印了讲义，欢迎您来信索取，或者透过图文传真、电子邮件都可以，我们会尽快的寄给你。让我热情的邀请你每天按时收听，一同学习撒母耳记。今天是第31课，主题是大卫坚立王位。经文是撒母耳记下第4、第5章。昨天我们讲到，大卫在犹大的希伯伦登位做犹大王，扫罗的元帅押尼珥却拥护扫罗的小儿子伊施波设为以色列王，与大卫对抗。大卫的3个勇士与押尼珥在路上相遇，亚撒黑追赶押尼珥，却被押尼珥杀了。亚撒黑的哥哥们不知道他被杀，听了押尼珥的劝告，就不再与押尼珥打斗，回希伯伦去了。这一次的打斗，大卫的军兵死了19个人，还有亚撒黑。押尼珥的方面呢，却死了360人，可见大卫家日渐强盛，扫罗家日渐衰弱。押尼珥在扫罗的家族里面权势越来越大。扫罗有一个妃嫔名叫利斯巴，押尼珥看上了她的美色，就与她发生关系。扫罗的儿子伊施波设就责问押尼珥怎么可以这样做，对已经死了的扫罗王不恭不敬。押尼珥受到伊施波设的责问，不但不羞愧，反而恼羞成怒，决定去投靠大卫。押尼珥为了要得到大卫的接纳和信任，就用尽花言巧语，到处拉拢以色列的长老，也向便雅悯人游说，就是扫罗同族的人，要他们支持他。押尼珥还把以色列人和便雅悯人怎样的欢喜大卫讲给大卫听。大卫以为押尼珥真心的来拥护他，就大摆筵席欢迎押尼珥。大卫的元帅约押听说押尼珥来投靠大卫，就打发人去请了押尼珥来，假装要与押尼珥说机密的话，就趁着押尼珥靠近的时候，突然出手，把押尼珥杀了，为自己的兄弟亚撒黑报仇。大卫为押尼珥来悲痛，因为押尼珥是个大能的勇士，本来可以帮助大卫巩固大卫的王位。大卫也开始惧怕约押，因为约押没有告诉大卫，就私自的用诡计杀了押尼珥。现在让我们继续的看撒母耳记下第4章。第4章第1节，扫罗的儿子伊施波设听见押尼珥死在希伯伦，手就发软，以色列众人也都惊惶。押尼珥是伊施波设的叔父，是扫罗王的元帅，是扶持伊施波设做王，与大卫对抗的功臣，竟然会背叛伊施波设，去投靠大卫。这个消息
对伊施波设实在是太大的打击。现在押尼珥又被大卫的勇士所杀，伊施波设的王位就更加难保了。伊施波设失去了元帅押尼珥，在他的军队里面还有2个军长，名叫巴拿和利甲，是2兄弟，属于便雅悯的支派，就是伊施波设的本族人。看来伊施波设很信任巴拿和利甲，让他们随时进入伊施波设的房子。我们看第5、第6节，撒母耳记下第4章第5、第6节。一日，比路人临门的2个儿子利甲和巴拿出去，约在午热的时候，到了伊施波设的家。伊施波设正睡午觉，他们进了房子，假作要取麦子，就刺透伊施波设的肚腹，逃跑了。利甲和巴拿趁作伊施波设睡午觉，偷偷进入他的家里面，将他刺杀，伊施波设就死了。扫罗的儿子们一个一个的都死了，这岂不是说扫罗一家就绝了子孙吗？圣经在这里做了一个交代。我们回头看第4节，撒母耳记下第4章第4节。扫罗的儿子约拿单有一个儿子名叫米非波设，是瘸腿的。扫罗和约拿单死亡的消息从耶斯列传到的时候，他才5岁。他乳母抱着他逃跑，因为跑得太急，孩子掉在地上，腿就瘸了。原来约拿单还有一个儿子，名叫米非波设，年纪很小。约拿单死的时候，他才只有5岁。他在逃亡的当中跌断了2条腿。米非波设逃到便雅悯的山区里面躲起来。撒母耳记下第9章告诉我们，许多年以后，大卫纪念他与约拿单的誓约，要恩待约拿单的子孙，就到处查访，把米非波设找出来。大卫善待米非波设，把扫罗的产业都还了给他，让他生活无忧无缺。米非波设就常常跟大卫一同吃饭。现在我们回到扫罗的小儿子伊施波设被利甲和巴拿杀死的事情。我们看撒母耳记下第4章第7、第8两节，第7、第8两节。他们进房子的时候，伊施波设正在卧房里躺在床上，他们将他杀死，割了他的首级，拿着首级在亚拉巴走了1夜，将伊施波设的首级拿到希伯伦见大卫王，说王的仇敌扫罗曾寻索王的性命，看啊，这是他儿子伊施波设的首级。耶和华今日为我主我王在扫罗和他后裔的身上报了仇。利甲和巴拿所做的是极其可恶的罪过，犯了不忠、不仁、不义3重的罪。第一，他们是伊施波设的军长，竟然把自己的皇帝杀害，这是不忠。他们趁伊施波设睡午觉，毫无反抗的时候下手，这是不仁。他们用伊施波设的人头来换取大卫的奖赏，这是不义。利甲和巴拿以为杀了伊施波设
为大卫除掉了敌人，在大卫面前树立了很大的功劳，一定可以得到很大的奖赏，最少也可以得到大卫的信任，在大卫的军队里面做一名大将。可是他们完全看错了大卫。我们看撒母耳记下第4章第9到第11节，第9到第11节，大卫对比路人临门的儿子利甲和他兄弟巴拿说：我指着救我性命脱离一切苦难永生的耶和华起誓，从前有人报告我说扫罗死了，他自以为报好消息，我就拿住他，将他杀在喜哥拉，这就做了他报消息的赏赐。何况恶人将义人杀在他的床上，我岂不向你们讨流他血的罪，从世上除灭你们呢？大卫从来做事光明正大，不做暗中谋害人的事。他2次有机会暗中刺杀扫罗，他都没有出手，因为扫罗是耶和华的受膏者。所以大卫最恨恶那些出卖自己的主人的人，他最恨恶那些暗中谋害人的人。12节，于是大卫吩咐少年人将他们杀了，砍断他们的手脚，挂在谢伯伦的池旁，却将伊施波设的首级葬在谢伯伦亚尼尔的坟墓里。利甲和巴拿是以色列中的败类，是伊施波设的不幸，更是国家的悲哀。大卫把他们杀了，一方面为伊施波设主持公道，为他报仇；另外一方面是为以色列除掉恶人。第3方面是警告所有不忠不义的人，不要再谋害别人，因为大卫是秉公行义的王，他必追讨这样的罪过。大卫把伊施波设葬在大卫的京城希伯伦，让他与亚尼尔葬在同一个坟墓里面。这是大卫恩待伊施波设和他的臣仆，让他们得到尊荣。现在我们看撒母耳记下第5章第1、第2两节。第5章第1、第2两节，以色列众支派来到希伯伦见大卫，说：我们原是你的骨肉，从前扫罗做我们王的时候，率领以色列人出入的是你。耶和华也曾应许你说，你必牧养我的民以色列，做以色列的君。以色列众支派本来拥护伊施波设为王，与大卫对抗。现在伊施波设死了，以色列军队的元帅亚尼尔也被大卫的勇士约押杀了。伊施波设的2个军长利甲和巴拿也死了。伊施波设的朝廷完全的崩溃，以色列人才想起耶和华早已应许大卫做以色列的王，于是他们就来见大卫，愿意拥护大卫做他们的王。第3到第5节，撒母耳记下第5章第3到第5节。于是以色列的长老都来到希伯伦见大卫王。大卫在希伯伦耶和华面前与他们立约，他们就膏大卫做以色列的王。大卫登基的时候年30岁，在位40年，在希伯伦做犹大王7年06个月，在耶路撒冷做以色列和犹大王33年。
自从扫罗死了，扫罗的儿子伊施波设与大卫对抗，共有7年的时间。耶和华与大卫同在，让他的国位日渐昌大，更让扫罗的王朝走向自我毁灭之路，使全国的百姓自动地归向大卫。从此，以色列和犹大各支派都团结统一，拥护大卫作王。撒母耳记的典故，撒母耳记写书的时间大约在公元前第9世纪，现在分成上下2册，原本是同一本书，是用希伯来文写成的。在公元前第3世纪时，有70位文士在非洲的亚历山大城把旧约圣经翻译成希腊文，称为70释译本。由于撒母耳记的内容太长，70释译本就分为上下2卷。从此之后，中外文的圣经版本就沿用70释译本的分法，分为上下2卷。撒母耳记上有31章，撒母耳记下有24章，上下2卷共有55章。这是真道分解课程，我是陈灵新。我们在研读旧约圣经的撒母耳记，今天是第31课，经文是撒母耳记下第4、第5章，主题是大卫坚立王位。我们印了讲义，欢迎您来信索取，或者透过图文传真、电子邮件都可以，我们会尽快的寄给你。刚才我们讲到，扫罗的儿子伊施波设有2个军长，名叫利甲和巴拿，是2兄弟。他们趁着伊施波设睡午觉的时候，偷偷的进入了他的房子，将他刺杀，把他的头割下来，拿着去见大卫，以为大卫一定很高兴，一定会赏赐他们。可是他们把自己的皇帝杀害，犯了不忠的罪。他们趁伊施波设睡觉毫无反抗的时候杀他，犯了不仁的罪。他们用伊施波设的头去换取大卫的奖赏，犯了不义的罪。大卫最恨恶暗中谋害人的人，就吩咐人把利甲和巴拿杀了，一方面为伊施波设主持公道，为他报仇；另外一方面要为以色列除掉恶人。第3方面是警告所有不忠不义的人，不要再谋害别人。大卫把伊施波设葬在大卫的京城希伯伦，让他与押尼珥葬在同一个坟墓里面。这是大卫恩待伊施波设和他的臣仆，让他们得到尊荣。伊施波设死了以后，以色列人来见大卫，拥护他做王。从此以色列和犹大众支派在大卫的领导之下团结统一了。现在让我们继续的看撒母耳记下第5章第6节。第5章第6节，大卫和跟随他的人到了耶路撒冷，要攻打住那地方的耶布斯人。耶布斯人对大卫说，你若不赶出瞎子瘸子，必不能进这地方。心里想，大卫绝不能进去。耶路撒冷在亚伯拉罕的时候已经是个大城，约书亚的时候亚摩利人住在那里。当时耶路撒冷王亚多尼喜德联合其他4个亚摩利王攻打基遍。基遍人向约书亚求救，
约书亚带兵漏夜赶到，与亚摩利人征战。耶和华降下冰雹，打死许多的亚摩利人。耶和华也听了约书亚的祷告，叫日头停留，月亮止住，不急速下落，约有1日之久，让约书亚追杀亚摩利人。在士师的时候，便雅悯人容让耶布士人住在耶路撒冷。大卫定义要把耶布士人赶出去，以耶路撒冷为京都。耶路撒冷建造在锡安山上，三面是悬崖峭壁，十分的险峻，很容易防守。所以耶布士人夸口说，他们只需要用瞎眼的和瘸腿的，就能够守住耶路撒冷，敌人呢没有办法攻得进去。而且耶布士人在锡安山上建造了堡垒，十分的坚固。第7、第8节，撒母耳记下第5章第7、第8节。然而大卫攻取锡安的保障，就是大卫的城。当日大卫说，谁攻打耶布士人，当上水沟攻打我心里所恨恶的瘸子、瞎子。从此有俗语说，在那里有瞎子、瘸子，他不能进屋去。锡安山的堡垒这么坚固，怎样才能够攻得下呢？大卫却有特别的策略。大卫说，谁攻打耶布士人，当上水沟攻打。原来锡安山上的水从上面流下来，形成了一条地底下的阴沟，大概有2-3个人的宽度，只要沿着这个阴沟爬上去，没有人会发现，就可以把城攻打下来。历代志上第11章告诉我们，当时大卫对他的勇士们说，谁先攻打耶布士人，必做首领元帅。西鲁亚的儿子约押勇猛过人，领头上去，把耶路撒冷攻下来，就做了大卫的元帅。第9、第10节，撒母耳记下第5章第9、第10节。大卫住在保障里，给保障起名叫大卫城。大卫又从米罗以里周围筑墙。大卫日渐强盛，因为耶和华万军之神与他同在。大卫攻下了耶路撒冷，就住进了锡安山的堡垒。他又加建城墙，使耶路撒冷更加的宽大，更加的稳固。他给锡安山上的堡垒起名叫大卫城。这城堡到现在仍然存在，在耶路撒冷城的西南角上面。大卫在耶路撒冷作王33年。现在我们看撒母耳记下第5章11、12节。11、12节，推罗王西兰将香柏木运到大卫那里，又差遣使者和木匠、石匠给大卫建造宫殿。大卫就知道耶和华坚立他做以色列王，又为自己的民以色列使他的国兴旺。推罗是在以色列最北部的山区，在那里的树木又高又大，是最上好的建筑材料。而香柏木又是所有的木材当中最名贵的一种。香柏树的木质坚硬结实，1000年不会腐烂，它的香气清新，数里之外都可以闻到，而且有防虫的作用。推罗王把香柏木送给大卫，又差遣木匠、石匠为大卫建造宫殿，表明他对大卫的支持和祝福。
撒母耳记下第5章13到16节记载，大卫在耶路撒冷生了11个儿子，加上先前在希伯伦所生的6个，大卫一共有17个儿子。在当时的社会里面，儿女众多表示兴旺，也表明是耶和华赐的福。正如所罗门王在诗篇第127篇里面说的，儿女是耶和华所赐的产业，所怀的胎是他所给的赏赐。少年时所生的儿女，好像勇士手中的剑，剑带充满的人变为有福。他们在城门口和仇敌说话的时候，必不至于羞愧。现在我们来看撒母耳记下第5章，从第17节开始的那一段。17节开始的那一段，大卫曾经投靠非利士人，现在非利士人听见大卫做了以色列的王，就想趁着大卫还没有强大，就把他打败。19节，第5章19节，大卫求问耶和华说：我可以上去攻打非利士人吗？你将他们交在我手里吗？耶和华说：你可以上去，我必将非利士人交在你手里。于是大卫就去攻打非利士人，把他们杀败。他们慌忙的逃跑，连他们的偶像都来不及带走。撒母耳记下第5章第22节，第5章第22节，非利士人又上来，布散在利乏音谷。非利士人被大卫打退了，现在又来了，布散在谷里，人数十分可观。这一次他们一定更强大，更有决心，也更有把握得胜。第23、24节，撒母耳记下第5章23、24节，大卫求问耶和华，耶和华说：不要一直的上去，要转到他们后头，从桑林对面攻打他们。你听见桑树梢上有脚步的声音，就要急速前去，因为那时耶和华已经在你前头去攻打非利士人的军队。树梢上的脚步声，在树梢上行走，那会是谁的脚步声呢？那一定是耶和华的天使，耶和华的军兵。以色列人在埃及的时候受尽法老王的苦待，耶和华也曾经打发他的军兵击杀埃及的长子。现在耶和华的军兵为大卫征战。25节，大卫就遵着耶和华所吩咐的去行，攻打非利士人，从加巴直到基色。我们无论遇着什么的困难，或是被恶人攻击，都不必惧怕，因为我们的神必为我们征战。好，我们明天再会。